这身衣服穿着真舒服，嘿，过来，小瞌睡虫，看看你是太阳光，看看，漂亮吧？哇，感觉就感觉像做梦一样，嗯，跟梦里一模一样。 快点，我们吃点东西就该走了。走吧。哇哦，这里好漂亮，我们出去玩吧。嘿，我们来是想查清你怎么会梦到这儿的，对吗？对，我们走。 现在就靠你了哈，听见没？要是看见什么了，知道了，我会放大我的眼睛。瞪大，是瞪大我的眼睛。哦，就是让眼睛变大吗？这，没错，是变大。这个地方真是不一般，真的好大。 我一个人肯定会走丢。我倒是可以慢慢适应。你会成为伯爵夫人吗？不要，事情太多了。日安呐，日安，谢谢。今天肯定不凉快。倒让你给说对了，头盔估计会热得跟烤箱一样。 昨天刚刚不是不太冷吗？应该可以。去问问卫兵。听说了，受点罪比死了强。你好，我们可以出去吗？行啊，好好享受冥王节。睡得不错。索菲亚·汉，你来了。你怎么知道？你们在这儿。 我活到现在就靠这个，早早起来看清楚、听仔细，再善用情报。就是这样知道阿诺德进监狱的。没错，那个老混账坑了我们，不光坑人，还利用余光。这么个小家伙能派上多大的用场？还是说，你有什么了不得的本事，小伙子？我没开玩笑，索菲亚。阿诺德虽然是你朋友，但他差点害死我们。 所以普罗旺斯伯爵抓了他，你们在跟伯爵夫妻庆祝一整晚。胡说！我管他是什么爵，我什么人都不会怕的，索菲亚。不管是伯爵还是国王，谁都没用，我只在乎余果。好好，你火气不小。我这是逗你呢，只是想知道谁才是我真正的朋友。你说的我很爱听。来，一起走走吧。好哎。 我今天早上倒是随便转了一阵子，你们知道该去哪儿了吗？不知道。嗯，慢慢来，不着急。天气那么好，大家都在乐呵，连卫兵也都挺和气。不然我们早就关牢里去了。
咱现在不把东西送过去吗？不用那么急，晚上才开席呢，他们肯定连火都还没开。哦，那只鸟，还真是。是你梦到的那只？差不多。好奇怪，鸟儿好像在望着什么东西。哦，寻宝，这就开始了。好，那就去看看它在望什么。哦，又是做梦又是鸟儿的。嗯，雨果在上岛之前就梦到过这地方，而且还不止一次，每次都会梦到一只大鸟。可以，好啊。只鸟还真是。那这只是在看什么？只能过去看看了。这地方和吉耶娜可太不一样了，连空气的气味都……对，连空气都热乎乎的。吉耶娜一年四季都不热？不一样的热。我相信你们。姐妹，这些花碾碎就能镶衣裳和布料了，那就能跟花儿一样香了。是啊，就成会跳舞的小薰衣草了。哦，是在看那个房子。你们要找的可能在那边。那还有石头鸟，过去看看。上边的中午饭好了。再铺几块。你好，你是要去求子女吗？还有我老婆，是，希望今年能轮到我们俩。祝你好运，林童也应该如你们的愿。好了没有？马上就好。再不走就赶不上典礼了。为于禁林童干杯。是挺热闹，可搞这种东西不会被教会判为异端吗？当然，这种险只有伯爵才冒得起。这岛地方那么偏，天高教会远，只要有金子，什么事儿都好办。好嘛，这一大家子鸟，我们去找下一个了。万一最后就找着个鸟窝？不会的，肯定是什么有用的东西，一定是，一定有什么东西。继续找石头鸟。风车，能进去看看吗？好呀，进去看看。我问你，你怎么就这么喜欢风车磨坊？因为他们像巨人一样，拿着可以转的剑和盾牌。好家伙，我怎么就光看见蒙面的大个子？那个脚车干嘛用的？我懂，索菲亚，估计是个制动装置，能让风车停下来。
在干什么？阴鹏飞所淡，但求复信仰。一朵献灵童，一朵献圣母，一朵献圣父。累了没有，雨果？没有，我不累。我们走了半天了，这岛可不小。很大，但是很漂亮，我喜欢。那就行，还好我们来了，功夫没白费。买面包、水果、香料、鱼喽，吃的我这儿都有。买面包、水果、香料、鱼喽，吃的我这儿都往上爬，快！行。上来吧。阿米西亚，感觉咱们不该来这儿。这里说不定有什么重要的线索，雨果。而且越是不该来的地方，来了才越刺激。真的？他逗你玩呢，是不是，索菲亚？嗯，是。不知道里面有什么。找那些大鸟吧，阿米西亚。注意脚底下。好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是要去港口的吗？哦，不去，昨天刚去过，谢谢。咱们去别的地方看看吧。再小也不耽误好看。没想到咱们会来海拔这么高的地方。听不懂，说什么呢？他们在祷告，再求生机和后代。哦，你总有一天会明白的。
是一只鸟，它在看那边的柱子。真有意思，咱们过去看看。希望就在这里。看到什么了？看见柱子。好漂亮啊！这地方不错，看着像是古代的露天剧场。对，看样子是个重要的地方。下去看看。还有他们的鱼尽灵童，那些草底下说不定还有东西。把药草都割掉吗？太慢了，我应该有办法一口气全除掉。爬上来。找到了雨果，多亏了那只不死鸟。是这个岛，这是岛上的地形。这么古老，看起来有几百年历史了，可能是拜占庭时期。这种东西，这地方到处都是。你看啊，阿米西亚，这是那个符号。哪个符号？是学会的符号。对，还真是。什么学会？一个历史很悠久的炼金学会。索菲亚，船上说的话你也听到了。雨果生病了，不过不是传染病，但学会还是想把他关起来，不知道想拿他干什么。不过我……不过你谁都不怕，我知道。所以你们来这儿是要找什么？找能救他的办法。那简单，假如圈起来的这三个是非常重要的地方。那这一个，哦，这个地方就在我们眼前。两颗牙。这地方叫拉斯马德勒斯，就是妈妈。哦。对，失望了吧？你也能理解。那我们去见见两位妈妈。是两颗牙，索菲亚一起去吗？你们要是愿意的话，我说了欠你人情。我们走吧。耶，要去爬山了。上边的风景肯定绝了，好想现在就能看见。上。啊。两颗牙中间有个房子，对，像是个神庙、圣地，我听他们是这么叫的。这地方让我越来越好奇了。好，
就先去那里看看，看着真壮观啊。现在魔力鸟有了，几百年的炼金术士团有了，这小家伙还能未卜先知。哼，行吧，还有什么更离谱的吗？雨果这个病不太一般，我们母亲也是炼金术士，只是她治不了这个病，感觉就跟个诅咒似的。这么可爱的小宝宝怎么会遭了诅咒？我不是小宝宝。家族遗传最早能追溯到人类降世之初，确实残酷，可也确实是事实。索菲亚，在吉耶纳宗教裁判所就为了这个追杀我们，一家人差点都死在他们手上，特别吓人，他们杀了好多人。他妈的，好吧，肯定不会让你们白来一趟，我跟你保证。谢谢你。找到了，这条路能去圣地。那这里就算调查完毕。没错，走吧。看来肯定有的爬了。看谁先到山顶！嘿，你慢点，我可不想背你。胆小鬼！累了没有？我们已经走了半天了，这地方刚看着可没这么矮。先别急着失望，我们现在还没到呢。看样子已经有人比你先累了。我不喜欢爬山，我平时不需要费这个功夫。我喜欢爬山，大山又高又大，我爬到山顶之后就也又高又大了。你不知道，他这是第一次爬山。哦，那这样，我们一起又高又大。妈的，热起来了啊！快看，马上就到圣地了。你知道什么是马上吗？加油，汗肯定不会白流。看那地方有多大。你们俩希望那上边有什么？我希望能看到那只大鸟，那个树，或者那个池塘也行。我希望上面有灵药，有能治好你的东西，雨果。说不定那个大鸟就有呢。哦。喷泉，这么热的天他还跑得动？小孩子嘛，说动就动，说睡就睡。感觉很清凉。真的，大热天就该凉快凉快。嘿，雨果，你脸上有脏东西，我给你弄掉。泉水攻击！嘿。大反击！为了德罗家族，雨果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我投降，我快让你给浇透了。我赢了！水手打水仗还能说？他水泼我眼睛里了，好吧？我故意泼的。说得好，还真是一家人。干得漂亮，雨果。君子报仇，十年不晚。圣地真大呀。是，肯定费了不少功夫。哦，山羊好多呀。阿米西，不要害怕，他们喜欢吃橄榄叶，不啃小孩子。嗯，可他们叫得吓人。有我在呢。哦哦哦，咱们的大勇士怕山羊？是他们太多了。你们是要去灵红圣地吗？没错。恐怕你们来晚了，大门已经关上了。
你们看，典礼要开始了。典礼？我们跑这么远是想带小家伙来看看。顺着山羊走出来的路能过去，最好离远点。伯爵两口子在那边，卫兵因为昨天出事了，都很警惕。闯进去的话，肯定得让逮着。谢谢你提醒，知道了。另外，我丢了一只山羊，要是见到了，麻烦让它回来。它叫山峰。没问题。祝好运。希望它不会咬咱们。想什么呢？它是山羊，又不是狼。可它们叫得吓人。那倒是。他们把圣地封上了，我们运气真好啊。换个角度想，要不是重要的地方，谁也犯不上把它给封起来。是的。所以我现在更好奇了。你们听，是那人要找的山羊吗？那只叫北风的，对。他在这儿。哼，我们来替主人救你了。山羊，我小时候能跟他们大眼瞪小眼好几个小时，根本猜不透对面的心思。可能只是你还理解不了他们的想法。锁了。咱们要救他们，见死不救不是英雄。好的，也许能从别的地方进去。好了，我们走吧。那北风，他能找着回去的路。山羊是爬高能手，现在去圣地才是要紧事。谢谢大家的公平，我们也不想扫大家。爬上来，就是典礼马上就开始了。哼，当兵的。啊，没事没事，只要不出事情就行。昨天那都打成什么样了？灵童肯定不喜欢那样。我们今天一定多注意，不用担心。好嘞，多谢你啊，阿诺德。意料之中的事情。往上爬，快！上！下的时候当心点。最后这些贡品怎么办？暂时先放这儿，等典礼结束了。小心点！看样子他们这个地方确实很注意保密。那道门要怎么进去？我绝对不能跟他们动手，不然就是坐牢，甚至掉脖子。我有个办法，这个冷静的把太阳光举到草丛上，把草烧焦，冒出烟来了，就能转移守卫的注意力。哇哦，那就试试。直接说想让卫兵往哪边走，必须有草丛。林童什么都知道。嗯，
他不就应该什么都知道吗？需要援助的话，我就用冷静把他们引开。照那儿试试。有用，漂亮！他一走就动身，曹总少不了多久。没问题。什么事都没有。你得冷静，我马上就能找起来。怎么烟雾缭绕？我得去看看。这样就很方便了。真他妈热啊！这身军装真惨吗？你要不是不了解伯爵，他就喜欢搞得正儿八经的。也是，下回咱就申请去遗址旁边站岗，那边一两地儿多，又是虚惊一场。我也想亲眼看一回拜灵童。索菲亚，麻烦您了。光撤过去。肯定是有人吓唬的，看看是谁。还有人躲在这个地方，四处都仔细观察一遍。这样就很方便了。这样就很方便了。仔细搜查，有人闯进来了。一下冷静吗？我马上就能找起来。这是什么烟？是不是真他妈热啊！这一身军装真惨吗？你要不是不了解伯爵，他就喜欢搞得正儿八经的。也是，下回咱就申请去遗址旁边站岗，那边一两地儿多。又是一场虚惊。我也想亲眼看一回拜灵童。什么事可以做？
有什么东西可以摆弄？估计得走这边。这么高！哦，哇！贴墙走，贴墙走。头好晕。喂，玉皇！我他妈的！没事了，没事没事。别耍杂技了，丫头。咱们快走吧。我们继续走。过来了，终于过来了，没事吧，玉果？对不起，刚才太冒险了。现在没事了，麻烦你了，索菲亚。小事情，我就是特别怕站在高处，该稍微走走路了。这次是在平地上。是给典礼准备的。给我听好了，有当兵的，快躲起来，快！眼睛都瞪大点儿。又看见阿诺德的人了吗？那路人太多了，咱们绕着走，小心。一群杂种，那么大的日子给搅和就一个典礼，来了这么多卫兵，只要是阿诺德来过的地方，一般都会成这样。那就是个人渣，浪费时间，不值得信任。他以前也有不这样的时候。学会的名字没有，只听人说过领头手和胜负，可能因为学会太老了，可能吧。来，上来。
那边有什么东西，我过去看看。有个什么东西？这个东西，我得去看看。什么？没有情况，啥都没。哎，伯爵不允许部队的人进圣地，听见没有？明白。进去了就是独圣。灵童喜欢平和，不喜欢刀剑兵器。冷静，那就少一片草丛。啊！烟。醒了，醒了。没什么情况。你也听见了，我去看看。好吧，各位，啥事儿没有？什么情况啊？到底是，得赶紧去查清楚。还是什么都没有。
了完了，前功尽弃。那边有个破楼，咱们可不可以爬上去？应该有楼梯，可能是个没人去了的入口，眼神不错，过去看看。能用一下冷静吗？我马上就能找起来。不行，算了。什么都没有。索菲亚，麻烦您了。那就剩一片草丛。嘿，烟，哪里来的烟啊？这样就很方便了。虚惊一场。有人偷袭我们，搜仔细了。上来。这样也太大意了吧。他发现我们了。上来。我们到了，两位朋友，马上就到了。感觉还好吗，雨果？感觉怪怪的，但是还好。山里肯定有什么东西。我也感觉到了。嗯，我相信你们俩。各位，典礼即将开始。麻烦都过来吧。是伯爵夫妇。看样子我们来的刚好。有人躲在这个地方，看见什么情况就告诉我。没问题，可以去别的地方看看。上来吧。好。雨果，看这个，是那只鸟的吗？你觉得是吗？我觉得是。他要是看到你带着羽毛，肯定很荣幸。之后见了面再拿出来吧。嗯，我到时候还给他。
注意脚底下。啊，还有几位没到，再稍等一下。大家可以先过来了，没关系。还有没到？莫非说的是我们？那咱们怎么办？我们考虑一下。朋友们，孩子们，今天是一年白天最长的日子，夏至的阳光再一次洒在了我们身上。可是石门内不见天日，潮湿又寒冷，于禁灵童依旧沉眠。我们要用不死鸟的火焰重新燃起不死鸟它沉寂的余烬。我们证明我二人一定能够悉心照料他，共以母爱，奉以父爱，让我们一同祷告方可入内。跟上。你怎么想？很大胆，确实是个办法。我们要打扮吗？敞开你的心扉与头脑，我们一同传送他的故事。他的传说世间永铭记。咱们要做什么？轮到我们再进去，照他们说的做就是了。他们肯定认不出我们。对，走吧。百年前，这片土地出了一个孩子，他的心受了太阳的圣光，盛下了那统御一切的火焰，烈火灵童就这样降生了。他的火焰照耀世界，他的笑声与喜悦，他的芳心则披人间。世间山海万里，只有拉库纳才是他的家，这里俨然已是一片生机与祥和。万物在此康复茁壮生长，拉库纳成为了光明的摇篮。可是光明引来了邪恶，邪恶残暴无情。来吧，小孩做王族学会的神庙，是他御禁灵童，请站在我们的两边。母亲的身世里也有那幅石狮刻画。请跪下。邪恶渗进了这个地方，发现了灵童，邪恶射食他的火焰，就在他的肉体上留下了炭黑一般的伤疤，圣母的臂弯再也不能令他温暖，他的光芒由此暗淡，几近消失。烈火灵童就这样变成了余烬灵童。主，黑暗的时代开始，凡人将他忘去，不过我们没有遗忘。这火焰是他最后一束光明，是我们的希望。那么现在你们两两一组，一个妇人一个孩子，将这火带进他的黑夜。你们两个低下头，这份谦逊是荣光，你们要携着他的火焰走过他最黑暗的时刻。拿着。
你们将循着他的脚步，体会那深入骨髓的寒冷，感受溺死黑暗之中的绝望与慌张。你们将在圣母的眼中看到灵童泯灭，你们将见其害，受其害。火把的火不能灭，千万不能灭。邪者现已选定，各就各位。现在怎么办？不要暴露身份，我们趟过去。去吧，将光明带给他。此事万不可有疏忽。都不是真的，好冰啊！这幅石膏画，这场瘟疫，他们以为都是因为灵童死了。那他们不知道哪哭了？估计不知道，这些都是他们猜的。马库拉的邪者在这儿反倒成神了，他们瞎了，伙伴会被剿灭的。应该是仪式的一个环节，离开光明，被黑暗淹没。结束了，马上就能暖和起来。吓死我了！但你没死呀？我以为自己要淹死了。好了，现在没事了。有事，我好害怕。灵童冷了，继续走，有我在。他将死在圣母怀里，血压不正，几百年过去了。饥荒战争文明降在我们头上，他梦到了富有升腾的火。好冷啊，好害怕。现在正式回归我们身边吧。灵童圣母必须团圆。他的余烬在黑暗中冒着火光，我是圣母，我欢迎他归来。给我吧，镇坚强。灵童必须光辉再现。孩子，你听我说，你给我种了生的火种，我不再无所处，我成了圣母，化身不死鸟吧，烈火灵童重生。来吧，我们把火吹得更旺一些。不死鸟，是不死鸟。生命之心，他的火焰再度燃起。哎，我，索菲亚，过来，那里边有条通道，等会儿就去不了了。愿生的和风令他的火焰再度腾起。愿生命之心令他的火焰再度燃起。愿生命之心令他的火焰再度燃起。愿生命之心令他的火焰再度燃起。他们会发现的，暂时不会，穿的衣服都一样。真的是，确实，长官。孩子做的王座，他以前住这里。那个余烬灵童，没有什么余烬灵童。刚才跟你说的学会，这地方以前是他们的。然后是石膏画上的这个小孩，其实是原马库拉的邪者。原马库拉是吧？
真的是越来越精彩了。炼金术士把它称为原生罪恶，雨果小时候这东西就在他体内苏醒了，而且一直在增强，然后杀了他。他们弄这个地方就是为了迎接马库拉蝎者的降临，学会上上下下围着他研究他，希望找到应对的办法，然后那些奥数。我来猜猜，死亡、战争、疾病和饥荒。不仅如此，那些老鼠。总而言之，他们误解了，根本没什么余烬灵童会跑来拯救世界，那些纯粹是他们一厢情愿的幻想。我听你们说的这些，感觉就跟幻想似的。有一部分不是，那就是他确实有救。只要他还有救就行。巴西尔和埃利亚，什么都没变。这个水没有魔力。什么水？哦，你说你梦到的那片湖吗？那个只是象征，就像妈妈炼金画的图一样。这种死水一般都没有什么魔力。嘿，看这个，这个是他的王座，这个我觉得是他的名字。巴西尔，他也是邪者，跟你一样，还有跟你一样的人，怪不得你会梦见这里。有东西叫你来这儿，肯定不会害你。毕竟，你看这地方，只有这里才有可能治好你的病。那谁是艾利亚？这后边好像还有什么地方可以去看看。我们过去看看。来啊，这里面绝对有什么不得了的东西。这都是什么？看样子之前没人进来过。哦，小帐篷。还真是，好像没人动过。可能他们觉得太神圣了。嘿，知道这地方是谁住的吗？是他，巴西里乌斯。你就想象一下，他当时住在这儿。我儿在这儿，就坐在你坐的那个地方，是不是不可思议？是的，他跟你一样喜欢小帐篷。你喜欢帐篷，我也喜欢。还有只不死鸟。嗯，说不定他也做过你那个梦。看看还有什么东西。真可爱，米奇正好，他当时应该跟你差不多大。是的，他以前睡这儿，真漂亮。这个巴西利乌斯日子过得跟国王似的。他就是国王吧？巴西利乌斯国王。你看这个。都是人像，是重要人物。先知，学会有先知吗？都是坏蛋，我猜他是用这个球砸他们。哼，有可能，男孩嘛。我也喜欢玩这个。过来，看看别的地方。哇哦，这是某个战士的房间。不是一般的战士，你看这套盔甲的形制。形着怎么？这是女士盔甲。哦，艾莉亚，这肯定是她的房间。她是保护人。保护人？邪者的贴身护卫，就比如我保护雨果。看起来好像很壮。
玩具。男孩是来这儿陪艾莉亚的。他没赶男孩走，这个女人是个一顶一的骑士。能见到他俩就好了。刀枪剑戟，哇，看这把斧头。这些兵器不知道用没用过。这个地方就是为了避人耳目，不想让他跟人动手。这些玩意儿值不少钱呢。看这个蜡板，上面刻的是艾莉亚。这个是他们俩在一起，他爱姐姐。看样子他俩在一起过了很长时间，跟咱俩一样。真是太奇怪了。确实，去看看别的。不可思议，我感觉好像认识他们，好像巴西尔和我是朋友一样。我懂你意思。哦，你看，哼，又是那只大鸟。这个形状是学会的标志。那个不死鸟是学会就这样吗？嗯，哎，可不对。所以那些画里这只鸟站在灵童上面。他们只是觉得自己比巴西尔善良，根本不在乎他的痛苦。那也没有改变我们来这里的目的。走，我们先去办正事好不好？哼。这什么地方？炼金实验室。咱们能回去吗？这不是你们这两天到处找的地方吗？是，可是……没错没错，去看看这个地方有什么和万灵药之类的药水有关的东西，比如笔记、绘图或者原材料什么的。知道了。他们用这些东西想调配什么？别让我一无所获，求求您了。好几百年前的器材了，能有什么东西？这个我都不知道是干什么用的。拜托不要让我失望。没什么东西。不死鸟，找不死鸟。什么？哎，声音小点儿，肯定能找到什么的。啊，抱歉，卢卡斯在就好了，他肯定懂。雨果，找到什么了吗？这个台子，把它放这上面。等下，我来了。嘿，怎么了？他们肯定也折磨他了。嘿。我知道情况跟你想的不太一样，不过几百年了什么都没变，阿米西亚。但艾莉亚肯定不会让他们得逞，对不对？那你不是让福登？我没有，我是想拦他，可我知道你是想拦他，对不起。嘿，你们俩快过来。索菲亚，你在哪里？楼上。你怎么上去的？去帘子后边看看。我们走，雨果。这什么地方？没有门，我估计是条观测走廊。
找到什么了？炼金术士的书房，看样子他们就是在这里观察那个孩子的。等于把他关在笼子里。这些是什么？纸卷，或许记了巴希尔的情况。拉丁文。他们提到解药没有？没有，不过记了别的东西。这什么东西？那些炼金术士把邪者的事情都记下来了，是按日期排的。最后一条记录的是541年的事。541年的事，写了什么？我修会学校毕业后就没学过拉丁文了，但这边提到了巴西利乌斯，还有一个埃利亚德拉加，他的保护人。所以确有其事，遭遇和我们一样。他们遭遇了什么？学会强行带走了邪者，埃利亚反抗，最后被抓进了某个岩楼附近，是去了一个卡佩拉小圣堂，在某个城塞里。那巴西利乌斯呢？他去哪儿了？这里没说。哇，事情起码有进展了。城塞，某个元楼。他们来了。还好他们现在才来。对，我们快走吧，快点。水能够让我们坚定信念，无论日夜都忠于你，爱护你。我感受你的煎熬，我分担你的痛苦。我们会保护你，我们会爱护你。我是圣父，就在这里等你回来。我是圣母，就在这里等你回来。回来吧，想回来就回来吧，来吧。他们在脏水里怎么站得住呢？他们看来真的很想要这个孩子，可惜他们全想错了。我也一样，只是他们还没发现自己错了。等他们发现了，雨果，你梦到的那些东西都是真实存在的，你只是不知道他们意味着什么。本来以为事儿不会很麻烦，这并不意味着情况会变糟。真的吗？你做的梦让我们看到了不同的真相，真相不止一个，我们还有机会改变一切。是吗？马上就出去了。哦，哎，真够倒胃口的。你要是能看见我梦里的东西就好了。一开始很恐怖，可是到后来就能看到那些花。看到那些花，然后呢？那个树特别好闻，树枝洗得像头发一样，看起来很温柔。然后呢？还有那个水，感觉什么东西都能洗干净，可不像这水，好脏。真好啊，雨果，真是好极了。出来了。
这水可……等我那帮人海上漂一个礼拜，就不觉得这水臭了。那就不用了，去找那个程赛吧。雨果，我从没有梦见过程赛。是没错，可你的梦让我们找到了方向。你看，我们知道了这么多，只要继续查下去就行了。你不想知道艾莉亚怎么了吗？还有你的老祖宗。一定不会有事的。我们可以把臭衣服脱掉吗？好主意。